心情好差、哦。怎么啦？我就上次的联谊啊，都好男生都蛮累哦。你觉得好男生的定义是什么？就是不爱玩啊，然后不花心，只爱我一个人啊。就是爱你一个，有没有很难啊？哎，上次那个追女陈先生，你觉得他很不好玩？嗯，他超无聊的。是的。我可以叫你来吗？嗯。为什么你觉得我很面熟？上礼拜的，对不对？在附近的酒吧。哦，你说阿富那个 party 吗？对。哦，我也去啊。那我约你。好巧哦。那你，你们聊。你先走。明天我去聊。不。结束了。那你今天想要过去吗？今天 OK 啊。我真的心情超差的。怎么了？我真的是瞎了眼呢！我怎么会遇到的男人呢、啊？真的是烂透了。上次一个，这次又一个，我到底哪里不好啊？我觉得我可能 OK 啊，我到底哪里做错了？啊！然后我那天跟他回家，就回家之后呢，我才跟他联络三天，他就消失不见了。我以为他会跟我做男女朋友的，为什么啊？那不懂啊，天天回家就不理我，啊，太现实了。每次都遇到同样的男人，真烂死了。外表斯斯文文的，结果这么无情。